Marvel 电影《蜘蛛侠》的第三集《蜘蛛侠：英雄无归》在全球上映十日，票房突破10亿美元大关，击败中共大力吹捧的《红色主旋律》电影《长津湖》9.5亿美元的票房，成为疫情之下2021年最卖座的电影。《蜘蛛侠：英雄无归》的主角依然是由英国演员汤姆·霍兰德饰演彼得·帕克，拍档千代亚等多位演员续写《蜘蛛侠传奇》。由于中美关系持续恶化，美国政府没几耐之前宣布外交抵制北京冬奥会。中共外交部发言人回应话，将采取反制措施。原定于12月6日预定档期的《蜘蛛侠：英雄无归》被暂缓上映，亦都导致微博上有盗版大量剧透，而且另外有消息披露，中国将会暂缓引入美国影片。而中共掩盖历史真相的主旋律电影《长津湖》上映之后，中共官方组织集体观看，该片票房在不断刷新纪录的同时，制片方做外国生意获利几多亦都成为舆论焦点。目前虽然《蜘蛛侠：英雄无归》还未在中国市场上映，但是有分析师认为，若该片能够顺利登陆上映，总票房将会持续飙高。